第二项商品的话，我会介绍的是用我们美食家另外一个新的产品，这个叫腌制虾。好，我们一般拿到的腌制虾是什么？干燥的。那生鲜的腌制虾来讲，它可以做什么料理？那今天的炸物的示范来讲，它就是主要来讲就是用樱花虾去做一个海鲜球，海鲜球的一个炸物的东西。那里面来讲一样，我就是用莲藕、秋葵、茄子丁，还有虾子、鲶鱼、花枝。好，那这一款的天妇罗炸粉，我把它刚刚是用湿浓度高的跟浓度低的，我来示范一下，它可以适用在于干粉的部分。它有点类似像取代于面粉跟太白粉的结合。好，因为本身太白粉会比较黏，对不对？面粉来讲，它有酥脆感，所以我将它这两个做一个调和。好，做一个调和，用我们这一款天妇罗的炸粉，好来做。最后撒上一些樱花虾，好，刚刚有美食家业务跟我讲说，我们这个樱花虾是生食的一个等级，好，生食的等级。那我相信它是生食的等级，可是它在保存上面还是要注意，而不是说你只要是生食的等级，它就可以随便保存，因为温度上来讲还是要去注意一下它的那个。可以生食的一个温度上，好。那如果说我们要做熟食，事实上可以不要那么冒险，稍微用个热水把它汆烫一下，好，再来做凉拌的部分，或者是说在其他的烹饪的料理上面来讲，像我现在直接是烹饪料理，所以我就不用再多额外的再去做一个汆烫，好。那我拌好的话，它会像这样子产生一点点的粘稠性，好，产生这样的粘稠性。那我们主要是要让它所有的食材。依照这个粉去稍微凝结，好凝结起来。那如果这个东西来讲，其实没有特殊的比例，因为有时候要看，第一，我今天的食材全部切过以后，我退冰了，让它变得比较干一点。可是有一些就是怎么讲也讲不听的学徒，好，跟他讲说一定要退冰哦，一定要退冰了，结果他还是冷冻的把你丢进去。好，那这个东西来讲，就是说我们在控制这个时候，我们要稍微注意一下，好，注意一下这个问题。好，那主要把它拌好以后，事实上这样的程度，如果说我们是大量使用之下，在餐厅里面如果大量使用之下，我们可以选择几种保存的方式。第一，拌好以后直接放在冷藏，好，稍微让它用冷风收干一下上面的一个水分，因为炸的时候至少不会那么多的水分气爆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就是说。樱花虾要下的时候再来撒，两个原因。第一个是樱花虾真的比较贵，再来樱花虾来讲，它很容易出水分，所以这是我们所需要知道的一个点。那我们这边介绍一下，我们一般来讲在店里面炸的油的话，通常会选择的油有哪一些？有没有师傅可以告诉我们，可以用哪一些油在炸？耐炸油有吗？还是用大豆沙拉油？还是什么样的油脂最好炸？我们这边美食家示范的这一支叫芥花油。好，我看到的稳定性质来讲，这支油算是最稳定的。那坦白讲，刚刚的油锅的温度真的比较高，所以它刚刚下去的时候，粉炸起来有一个黑。那最主要来讲，油温高的油炸出来，很快的有些会一直冒什么很浓的油烟。那种油烟来讲，它炸起来它不适合长期高温的油炸。那芥花油来讲，我刚刚来讲炸起来来讲，事实上它温度高，可是它并不会起那种黑色的油烟。那现在跟日本同步的话，通常在炸油里面会用胡麻油去做调和。第一，要让它的味道呈现有带胡麻的香味；第二是它颜色酥炸起来会比较深一点。好，那这是跟大家可以分享的。好。
我在炸球羊的时候，我会先撒一层的，我们讲这个卡斯的部分哦，让它先当做一个基底，好，先当做一个基底。油温还是很高。那将我们所使用过的这个球羊的部分哈，我们以呈现球状，球状或是饼的状态，把它附着在上面。像我们有没有吃过那个藕堆？好，它是那样的做法，就有点跟藕堆的方法是一样，只是藕堆它是什么？它是整坨去做包覆，好，整坨去做包覆。这个海鲜球呢，重点在于说，因为你借着用干的那种粉类来炸，让所有的食材炸的时候，它中间是带有一点点的空隙，而不是像我们炸一般的粉类一样全部投到整个都是粉。因为目前来讲，我看到现在的消费族群来讲，对这个粉来讲，其实他又爱，他又厌恶它。为什么？有些人就只有吃上面脆脆的，那里面的粉中间那层厚的，就把它扒掉，再来吃里面的虾子。那我们为了要让它防止这样破坏掉整个的吃饭的一个美感，好，所以我们就尽量把它炸的薄一点，可是要带一点点脆度，就用浓粉跟薄粉的一种酥炸的方式，好，酥炸的方式。那主要来讲，我们现在示范的这几个方式的炸法，哈，就是说介于说一般的天妇罗粉，它不是说只有单纯的使用一种方法做炸虾而已。那相对的，它中间会有一些问题点，就是说可能炸的部分来讲，时间不够酥脆，不够酥脆。我们待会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待会炸好的虾子，它可以保持多久的脆度？脆度是第一个。再来是说，像这样的炸虾的部分来讲，可是我想请问一下，一般来讲，我们炸好的商品会放到超过1个小时，会不会？有没有？应该都是不会的哦，因为1个小时来讲，应该属于那种生意不好的buffet啦。我相信大家现场的都是生意很好的，所以在15分钟就能把它销售完毕。那我们控制来讲，是将食材让它在于30分钟或30分钟以内保持酥脆，我觉得这是基本的，这是基本的。那今天呈现的这个东西，就是说我将它外表的，你们刚刚吃的炸虾的部分来讲，第二层的面衣可能不会那么酥脆，可是第一层的面衣会保持一定的脆度，这个就是这个粉的使用的一个技巧的部分。那你说有没有办法让它再更脆一点？更脆一点，其实上有，加入冰块，再加入蛋黄，这样可以让它脆度再比现在的更硬。那我刚刚给你们调的那个酱汁，也是用我们的美食家的Yamaki 的那个产品，去直接，因为一般来讲，我们炸天妇罗人会调一些天妇罗酱汁。那这些酱汁的比例来讲，说真的，有习惯用511的啦，有411的、611的、711的都有可能。可是我们怎么让它变成持续一个最基本的点？我们就是用固定的产品去做一个稀释倍的比例。好，就用我们Yamaki这一支昆布酱油来做一个调节。好，那第一段的天妇罗炸虾到这个部分也。